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英坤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呢，咱们修这台手机啊，这呢还是一台米6啊。可以看到啊，这位小伙伴发来了一个电池，然后手机呢是拆过的。这个机子呢，我就比较好奇了，因为咱们先看一下这个小伙伴他说了什么。我那天自己动手换电池，电池呢是在某宝买的，然后换后盖嘛，一切都是按我的程序走后啊，就开不了机了。电池是强拆下来的，一拉胶不会拉，就断在里面了。然后呢，把电池就用力掰开了。手机是二手的，修过几次不知道，买回来的时候就有问题啊。我刚刚看了一下这个小伙伴给我的微信，他是说呢，这个机子以前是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在满电的状态下是不会关机的，但是在低于90的时候呢，就可能会关机，然后低于50之后呢，电量就不会关机了。这种呢，初步判断应该就是之前的电池是有问题的。这台机子呢，我就是非常的好奇啊，这位小伙伴啊，就是换个电池，为什么会换的开不了机了？问题是呢，这个小伙伴他还是按照我的视频换的电池啊，我就感觉我自己好像罪孽深重啊。那咱们就一块拆开看一下，这位小伙伴到底哪个地方出了问题啊？这个后盖啊是没有粘上的，可以看到螺丝啊都没有装。然后现在新的电池呢也是没有扣上的。我们先直接夹电，看一下现在的电流情况。好，夹电的电流是正常的。按下开机啊，哎，可以开机的，很明显是已经开机了，但是呢是不显示的。这小伙伴难道是把这个屏幕排线给弄坏了？咱们放到显微镜下看一下吧。哇，可以看到这个板子上边满满的汗油啊，非常多的这种维修的痕迹啊，整个板子全是汗油。哇，非常脏的。罩子下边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咱们先不管它了，先看一下现在为什么不显示啊？这个呢就是显示座啊，这边有几个小件好像稍微有点碎了，这种应该不影响。然后这个地方是什么情况啊？有个压痕呀，咱们看一下显示的排线吧。哎，这个是显示的排线，非常明显吧？这个排线有一个角已经被弄弯了，这种呢肯定是扣上不显示的。然后正好呢这个地方就压到了这个地方，所以说出现了一个非常明显的压痕啊。这个呢咱们也把这个屏幕的排线啊给这个小伙伴更换一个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先给这个小伙伴把这个排线修一下。好，咱们把这个座子啊直接先拆掉，直接换一个新的。好，我这边正好有个爆屏啊，咱们从这个屏上拆一个下来啊。OK， 我们稍微放点汗油啊，然后把这个拆下来的这个座子啊重新装上去。稍微再放点汗油啊。这样呢，咱们稍微压一下，因为这个排线它在翘着，大部分的脚位啊都已经上去了，剩下的呢，咱们用烙铁给它加焊一下吧。因为这个排线嘛，它并不是固定的，可以看到它是在活动的，所以说有些脚位啊上不去是很正常的。好，稍微放点汗油啊，我们用烙铁呢把所有的脚位全部加焊一下，每个脚啊都补满锡之后啊，这样看起来非常的饱满。这样基本上所有角都可以啊。然后下面换个方向比较好操作，同样是放点汗油。好，其他脚位都可以了，就第一个脚位锡稍微有点多，这个好像还是稍微少点。好，把这个锡处理一下 ，OK 啊。然后咱们刷干净啊，扣上屏幕再试一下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屏幕的排线啊重新扣上。
加上可调电源，然后开机看一下，现在能不能正常显示了？哎，可以看到啊，现在屏幕已经正常显示啊，咱们就已经完美修复啊。它会重启啊，这种咱们换电池试一下。哎，电池怎么是空电量呢？这电池不是新的电池吗？这个是一个新电池啊，怎么可能就没电了？咱们充下电试一下。好吧，这个电池啊是亏电了，0%。咱们稍微充一会儿啊，可以看到啊，这台机子啊是所有螺丝都没装的，这下面也没有装。哇，这个小板上怎么也是满满的汗油啊？让大家从显微镜下也看一下吧。哇，可以看到啊，这种整个小板上面全部都是汗油，这是用汗油给这整个机子啊进行了一个清洗嘛，对吧？这屏幕上都是汗油啊。这个汗油呢，短时间的话它是不会有什么影响的，但是呢，时间长的话，它跟松香不一样，因为它是液体嘛，它是会吸一些灰尘进去啊。时间长了之后啊，可能会出现导电的问题啊。像这样的话，就会非常多的后遗症。像我这种强迫症的话，看起来也是非常的难受啊。先让它充会儿电吧，然后一会儿给这个小伙伴清理一下，然后再测试一下功能啊。好的，这个机子啊已经充了一会儿电了，然后我刚才帮这个小伙伴测试的时候，发现这个机子关机了。这个呢还是有这个小伙伴之前说的会自动关机的问题啊，因为这个小伙伴嘛是刚换了一个新的电池啊，那这个呢基本上就可以肯定了，应该是主板的问题。大家经常看我视频的应该都知道啊，因为小米的主板是没有加胶的，所以说呢它非常容易出现各种虚汗，就会出现这种会自动关机的问题啊。这位小伙伴呢，这台机子呢，应该也是有这种虚汗的问题啊。这个呢，也是需要给这个小伙伴再重做一下 CPU。但是呢，像这种维修案例呢，咱们拍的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呢，今天这期视频啊，我就不在这里重复了。一会儿呢，我帮这个小伙伴再重做一下 CPU， 然后呢，再帮他清理一下主板。然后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到时候就帮这个小伙伴把机子搭起来。今天这期视频呢，主要是为了提醒一下各位小伙伴，如果你的动手能力啊不是非常强的话，建议呢还是专业的事情啊交给专业的人来做。像这位小伙伴自己换个电池啊，然后就把这个屏幕排线给弄坏了。这位小伙伴呢发到我这边来呢，我是帮他换了一个座子。如果这种问题去售后的话，有可能是会让你直接换屏的，那无意中呢会大大增加了这个维修的成本。哎，我正说的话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又自动关机了。这个问题是比较频繁的。那咱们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要帮这个小伙伴做 CPU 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转发还有投币啊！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！